小人昨日特地在宴前替您测量过，从杰帅的角度望过来，第一眼就能看见您。您今日打扮得如此美，他见了您的第一眼必得心动。你呀、啊，不仅医术高超，鬼点子还多。哎，你刚说要什么姿势才能被杰帅看到啊？侧身。哦，你身边这个是太监还是太医呀、啊？让这样一个男子伺候在旁，举止轻易，若让表哥看见，怕是不妥吧？这太医是皇上亲赐，照养我身子的。宁儿妹妹，莫非你是觉得皇上派错了人？杰帅到。此番出征，幸不辱命。今日更得皇上恩许，与诸公一聚，季某心下十分欢喜。今日在此以薄酒一杯，感谢诸位的心意，也望诸位静观。恭贺杰帅凯旋归来！干！季某以微薄之才为百姓尽一份心力，全赖皇上治国有方，此等盛事我与诸位要同心协力，奉纪守法，惩恶扬善，造一方乡土风清气朗，保一方百姓安居乐业。杰帅所言极是。诸位请坐。郡主、我因在外征战，你入我府未能亲自迎接，请郡主见谅。我多次听闻你书信于军中，相助于我，季某十分感激。能为杰帅分忧，孩儿十分欣喜。请郡主与我同席。是。不就仗着自己是郡主吗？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恭贺杰帅大败敌寇，在下安排了美人以崇敬之心为杰帅献舞，望杰帅恩准。准。你还要躺多久？方四哥，杰
帅，您的手。万事。杰帅，小人刚刚躺在您身上是因为，为了救您。我刚刚看到这刺客手中有刀光，小人便奋不顾身，以身救您。谁派您来的？杰帅，下官身边的一名仆役日前染了病，下官临时找了替代他的人手，不知道他会。杰帅，下官等绝无不轨之心，恳请杰帅明察。今日失败，我们的人为了怕少主身份暴露，事发当下便自尽了，无人被生擒。杰帅，顺城郡主如何了？小人刚刚问过了，丁太医正在诊治。宾客可曾安排妥当？杰帅放心，一切均已安排妥当。启禀杰帅，顺城郡主他，怎么了？快说！